听见有人说起关于你的消息，忍不住多问一句，他们说事情过了这么久，到现在居然我还挂念你，我又何尝愿意面对这种问题，若不是身不由己，离开后的你应该也明了，这代价我们谁都不会起。如果说分手如此容易，总有人来人去，我又为何哭泣伤心？